在心头啊，1-0的结果也使得巴塞罗那迎来了9连胜。真的要祝贺巴塞罗那队，他们在获得了本轮胜利之后呢，已经在联赛当中获得了9连胜，这真的是可以称得上是一个奇迹了。不管最后他们的成绩怎么样，在这个赛季里他们已经证明了他们的确是一支充满激情的球队。当然还要祝贺的人是罗纳尔迪尼奥，比赛的当天恰逢他24岁的生日，罗纳尔迪尼奥赛后说，这是他24年来过得最快乐的一个生日。接下来的时间就让我们来一同欣赏一下罗纳尔迪尼奥的精彩表现吧。拉科鲁尼亚队虽然